居住在这个地方，从你家里到户外，竟然有80度的温度差，零下70度极寒气候的生活到底是怎样的呢？吃的竟然是新鲜速冻生鱼片，还有白肥肉条。Hello， 大家好，我是贾斯汀，欢迎来到爱说啥。今天我们来看一看世界最寒冷的地方。在西伯利亚的沙哈共和国有一个小镇叫做欧伊米亚康，这个地方呢是现在被公认为世界上最寒冷的长居住之地。多冷！这个地方在1933年的2月6日就探测出了人类历史上最低的气温，就是零下的67.7度。不是 frost to death 啊，就是我们说的冰点不是0度嘛？那你想一下，零下67.7度是要怎么样在那边生活呢？冰棍了。大家普遍的可能会认为世界最寒冷的地方应该是在北极或者南极这些地方的吧？这个观点是没有错的，因为在1983年的7月21日的时候，在南极的一个科学考察站，当天他们探测到的气温是零下89.2度。但是这个温度探测到的地方是一个科学考察站，就不是真正的人类会居住的地方，就只是科学家会在那边做一些实验，考察当地的一些地形气温，而不是真的会居住在那边。所以我们是不能把它官方认为的是世界上最寒冷的居住之地。那这个欧伊米亚康呢是长期都有人居住的，所以它才是一个世界上最寒冷的居住之地。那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为什么这个欧伊米亚康这个地方会这么的寒冷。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为什么欧伊米亚康这个地方为什么会这么寒冷。这个奥伊米亚康是在这个西伯利亚的北边嘛，那它就是非常的靠近北极，所以长期以来呢，他们的这个在地理上的纬度都是比较高的。那就是我们读到像高山也一样嘛，如果你在高山，对啊，你能够得到这个阳光的照射的机会就比较少。那除此之外呢，因为它是在深居内陆的，所以它离这些海洋的海水都是非常的远。因为如果你用海洋海水，他们会适当的帮助调和到那个气候的。因为我们也是住海边啊，然后有海风的时候或下雨啊，我们就会特别热。对，这里陆地。对啊，再加上这个欧伊米亚康这个地方，它的东面、西面还有南面呢，都是被山脉所环绕着的，所以呢，南方吹过来的那个暖气呢，是会被这个山脉给挡一下的。但是它这个北面呢，是完全没有任何山脉的。那北面从北极那边会吹过来很多的冷风。那这个冷风吹过来的时候，就会碰到这个南面的这边的山脉，这个冷空气就会往这个山脉的这样子沿下沿，然后就沿落到这个春部那边。然后在春部，因为它是属于一个比较低的那个地形盆地那边，所以那些冷空气都会停在寄居在那个地方，所以导致呢整个村里面的这个气候都是非常的寒冷的。他们是冷到就是这个地面上的整个土地都是变成属于永久冻土的，就是整个土地都是冰来的。所以也就加剧了这整个小镇的气候长期这么的寒冷，地理不太好。那我们要去参观这个奥伊米亚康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就奥伊米亚康距离它最接近的一个城市是叫做雅库兹克，这个雅库兹克离奥伊米亚康大概有800公里的距离，开车呢是需要2天2夜的时间的。挺远的。非常非常的远，然后就只有一条高速公路是连接着这2个城市的。这个高速公路是叫做 M56 高速公路，是全球10大最危险的公路之一。这条 M56 高速公路呢，是当年苏联政府呢找到了他们的一些囚犯，然后呢就找他们去修这条公路。那因为在修这条公路的当时，这个天气的环境都是非常非常的恶劣的嘛，但是那边的那个政府呢是完全就不顾及这些囚犯的感受，以至于他们在修这条路的时候，有很多人都是身亡了。就据说大概每修1米的那个公路就会有1个人身亡。那囚犯去世了之后，他们怎么办呢？他们就只好把这个囚犯也直接埋葬在这个路上。路下面，直接就埋葬在路下面这样子。你想象一下，这个800公里的这个公路，就每1米就会有1个人去世，所以修建完这整条公路是要死超过100万个人。所以这条公路有另外一个名称是叫做白骨公路，因为修这条公路是死的
那首先呢，你要去那边的话，你就要在这个雅库兹克这边找一个地接愿意载你去这个奥伊米亚康。但是当地很多的地接都不愿意做这个事，因为实在是太危险了。那你找到了地接之后呢，这个地接也需要有一个非常特别的这个装备的卡车，这个车是需要改装过的。沿路上呢，你都会有看到有很多的一些车就直接是抛锚在这个路上。那你在开这个车的时候，你其实也是要非常的小心的，因为呢，如果你的车出现了什么样的状况的话，这整个800公里的这个公路是属于一个无人区来的，就叫天不应，叫地不灵的那种状况，所以你必须要具备有修车的这个伎俩，又或者是你可能还需要多一辆就是备胎的车。就如果你去的那辆车在路上坏掉的话，你可能就去抛弃那辆车了。就因为很多的人都觉得修车的那个费用会比去买一辆新车的费用还要高，所以很多人都如果汽车出故障的话，他们都是决定把这个车弃在公路旁边的。如果你是可以顺利的抵达到了这个奥伊米亚康之后呢，那你首先会看到村里面会有一个纪念碑，这个纪念碑是写着零下71.2度的，就是记录这个奥伊米亚康当地所记录过的最低的一个气温，是由一位探险家叫做艾伯特的一个人所探测到的一个温度来的。刚才我说的零下67.7度是用一个官方的方式去探测的，所以这个艾伯特所探测出的这个记录是不被官方认证的一个数据。但是有个碑啊，就是当地的人却为这一个记录感到非常的自豪，所以他们就为这个艾伯特立了这么样的一个纪念碑。那你看到了这个纪念碑，基本上你都会是非常高兴，很多人都会在那边拍照。然后这个时候呢，这个奥伊米亚康村委会的人也会出来迎接你们，然后帮你们的这个资料登记在他们的大本上，然后就会为你们颁发一张证书，然后这个证书呢会写上你当天到这个奥伊米亚康的日子，然后还有就是当天的那个温度是多少度的。是不是吉尼斯世界纪录啊？对，就有点那种感觉了。那你会发现这些居住在奥伊米亚康的人呢，他们都是属于一个叫做雅库特人，他们呢是像黄种人这样子，就长得跟我们亚洲人的面孔是都很类似的。对，就他们呢是跟中国的一个满族，他们是有血缘的关系的。那也会发现呢，这些居民普遍呢，他们都是身材比较矮小的，就不会长得很高的。这个其实是有这个科学根据的嘛，因为如果你长得高的话呢，那这个血液循环的话，要把血输送到你的脑袋，它这个距离就会比较长，没有到就冻结了。而且第二就是如果你体积比较矮小的话，那你这个能够保暖的功能就会大大的提升。所以你能够看到那边的不管是人也好，就连马都会生的比较矮小的，就是为了要达到这个最好的保暖的功能。因为血液可以输送到各大身体的部分，那就可以保暖，更加保暖，所以矮小。这样你也知道啊？我是science，我之前是读科学的，文科毕业的，理科毕业的。而且这个奥伊米亚康这个村呢，其实对当地人的这个身体条件的要求是非常的严格的，因为呢，在当地的儿童的死亡率是非常的高的。为什么呢？是因为你看这个冬天的时候呢，这个温度是达到零下的60到零下70度平均的温度，但是在奥伊米亚康的夏天呢，它的平均温度是会在常温的18到25度之间，也就是说一年的这个年度的温差是可以超过100度的。你看，就是小孩的话，他们是还没有适应这个天气嘛，但是如果他们是可以熬过这个适应期的话呢，那么他们寿命是会非常的长的，就很多。他们这些有很多的老人家都是寿命过百的，岁数过百的，就都可以摆这个百年大寿的。因为血脉没有高血压，对呀，因为膨胀缩手，而且还有一个比较有趣的事情，就是如果你在冬天的时候呢，你想要在这个奥伊米亚康这户外这边抽烟，基本上是一个不可能的事情。因为首先呢，在户外这边你的打火机根本是打不着的，那就算你有本事点燃那支香烟呢，在你每吸一口烟进去你的肺里的时候，你同时也是吸了零下50度的冷空气，所以你吸进去的时候呢，会弄得你这个喉咙非常的疼痛的。所以基本上这个奥伊米亚康那边的当地居民也没有这个抽烟的习惯了，这个就是可能是他们长寿的这个其中一个原因吧。也不污染空气啊。对啊。奥伊米亚康呢，他们其实不是一个什么旅游小镇，所以在当地呢，你是不可能找到任何的旅馆的，你都会是寄居在当地的一些居民的屋子里面。然后你进到去这个房子呢，你会发现他们的房子都是有这个3层原木这边所这个盖造的，那这个木跟木之间的这些缝呢，都填满了这个苔藓，而以达到这个
最大化的这个保暖的功能。然后呢，他们还得要去烧柴来取暖嘛。他们在冬天的时候呢，是一天要烧1棵树的柴来达到这个屋子保暖的功能。好多。对啊，好多啊！就在冬天的时候呢，你发现这些奥伊米亚康的人会在室内呢都是穿短袖的衣服的，因为他们的室内的那个温度是大概30度左右，对。positive 30就常温30度，但是呢，他们的户外却有可能是零下50度、零下60度这样子。温差好大。温差好大。在奥伊米亚康这个村庄呢，你也会发现他们是没有任何的水管的，他们要去上厕所是非常的不方便的。就上小号，他们就家里都还是会有一个小的厕所，但是如果你是要上大号的话，基本上就要走出你的屋外，再去一个小茅屋那边去解决你的这个大号的问题。里面只能上小号。对，所以你想一下，如果你是凌晨半夜的时候你要上大号的话，你要从你的家走到去这个茅厕，这整个旅途会是多么的一个心酸的旅途。不会冻吗？会冻死了，所以你都要去穿很厚的衣服才可以走出去。但问题你要上厕所，你也要怎么说？脱啊。那他们没有水管的话，那平时他们要喝水啊、用水，他们要怎么办呢？就他们呢都会去这些附近的河边啊，然后去砍冰，然后把这些冰搬回去他们的家里。一般呢就有一个300公斤的冰块呢，是够一个家庭用大概10天的用水量的，所以他们就是每10天就要去做一个搬运冰块的工作。不用洗澡吗？这个奥伊米亚康的人的饮食文化也是别树一帜的。冬天的时候呢，你都会吃一些什么东西？火锅。对，麻辣烫。这些东西在那边是完全都不存在的一些食物来的。对，就首先当地非常出名的一道菜就是冻生鱼片。这道菜怎么做呢？就是把这个已经冷冻的一条鱼，然后就放在这样子，然后就用刀子就把它好像削萝卜这样子一片一片削下来，然后就蘸盐巴吃。然后沙西米吃。就沙西米生吃这样子。但是是冰的。冰的。好吃吗？你要去尝一尝。那他们还有一个比较特色的菜，就叫做白肥肉瓢。这个到底是一个什么的菜呢？就是一大块的肥猪油，里面都撒上一些切得非常小粒的这个蔬菜，然后就把它给冷冻，然后就再这样子咬。他们种得出菜吗？他们种不出菜，他们都是吃这些鱼啊，马肉、鹿肉为主的，所以跟你一样皮肤都很好吗？对，就蛋白质比较多吧。还有一个特别惊悚的菜就是马肝，就这些马肝都是比较血腥的嘛，但是已经是冷冻了的，所以当你手上拿着它吃的时候呢，因为我们手上的都会有温度，就同一时间也在融化着这个马肝。当你吃完整道菜的时候，你可能手上沾满的都是血腥，就感觉好像去杀了人的感觉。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奥伊米亚康当地人的一些生活习惯吧。那奥伊米亚人他们是以游牧为生的，所以呢，他们早上的时候都会有放牛的习惯。奥伊米亚人早上怎么样放牛的时候，基本上就是他们去到这个小木屋，然后当他们打开这个小木屋的门的时候，首先都是扑面而来的都是这个冷兵器嘛，然后呢，你就会看到有一头牛，整个牛的头就堵在这个木门上，然后你再把这个牛从木屋那边牵出来的时候，因为那个牛的身体挺庞大的嘛，给你的整个感觉就好像一个魔术师把一个庞大的物体从一个小盒子里面拉出来的这种感觉，所以这个画面是非常的搞笑。那还有呢，就是他们都会把这些矮种马，然后排列起来，为他们这个马背所累积的这些冰给梳掉、整理掉。就你会看到，就是这些马都会排成一条，好像排队这样子，然后这个牧人就会这样子去刮掉他们身上的这些冰袍。很神奇啊，他们竟然会保暖。对啊，他们就因为矮嘛，所以他们能够保暖。那在奥伊米亚康呢，如果你去捕鱼的话，也会是一个非常奇妙的体验的。他们是不会是去出海捕鱼的，是在这个河那边呢挖一个洞，然后就放那个网，然后隔天再回来，然后就把这个网收起来，然后就是把这条鱼就算是给捕捉到了。当你捕捉到鱼的时候呢，你只需要把这个鱼放在这个冰面上，这条鱼是不到10秒呢就会速冻，直接变成一个冷冻鱼条，就是非常的保鲜，非常的新鲜。
但这个极冷的天气呢，也为奥伊米亚康人民带来生活上非常多的一些不方便。手机耗电量是非常的快，而且基本上是用不着的。所以他们就是哪怕这些奥伊米亚康的人是有网络啊还是什么的，但是如果在极端的天气的时候呢，他们的手机基本上是用不了的。很朴素的生活。而且呢，尤其是女生哦，如果你们在奥伊米亚康这边生活的话，就如果你在户外的时候，你记得你千万是不能哭不能流泪的。结冰。因为如果你一哭的时候，你这个眼泪就会很快的就凝固结成冰，然后就会弄到你的双眼根本就不能够睁开了，有点像我现在这样子。你本来就小好吗？在奥米亚康呢，有一些游客去那边呢，也尝试做一些非常有趣的实验。有些人他们就烧滚了一锅水，然后呢，他们就把这锅热水往这个空中抛，这个烧水立刻会在空气之中呢转化成变成了雪花，还有一些蒸汽。然后那一种画面是非常的壮观。还有一个更扯的就是，这个人把这个香蕉放在户外，然后呢就发现呢，他这个香蕉竟然能够当锤子，然后拿来用，就是他用这个香蕉，然后你是可以把那个钉子都用这个香蕉拍打进去那个木头里面的，然后这个香蕉也还是完完全全都没有碎掉。那还有一个也很奇怪，就是洗衣服，然后洗了衣服，一般我们都是要晒干的嘛。那他们可以怎么样用一个另类的方式去晒干这个衣服呢？就是你把那衣服弄洗了之后呢，就把它往这个空中这边摇摆，不停的摇摆10秒钟之后呢，那你这个衣服是完完全全的会干掉，而且干到是直接把这衣服的这个质量都变不一样了，就直接是可以把那个 T 恤都给撕掉。那奥伊米亚康这个村子现在的人口已经越来越少了，从最顶峰的时候，他们大概有2500个人居住，然后现在就只有大概500人居住。很多的那些年轻人呢，都选择了去这个雅库茨克这个城市去工作。但是那些还留在这个村子的人呢，他们却对村子的生活感到非常的自豪。他们想要用他们自己的一个方式去告诉世人，就生活也是可以很朴素的，就除去了这种世间的繁华，然后就融入这个大自然里面，然后跟这个大自然一起的生活，和谐生活。然后在这个极冷的天气气温之下呢，拥有了属于他们自己的一套独特的活法。你觉得你会去住吗？我不会去，体验也不想去体验，命都没了。那我给你钱，你还会去吗？你先去多久？1个月。2个月？你要给我多少钱？100万。100万什么币？觉得我会坑你？对啊，你要给我美金还是英镑？澳币啊，我们在澳洲。100万还可以考虑。啊，你100万就妥协了？那你呢？我看视频就好了。